弟兄姐妹，我们现在站在这个地方，就是佛罗伦斯的中心的广场。那这个地方也就是文艺复兴差不多最重要的一个场所。我们刚刚已经听导游讲过背后有，比如这里有海神像，这边有他们的原来的公国的领主的像，这边后面最著名的就是那个大卫的雕像。当然我们都知道这是复制品，真迹已经进到了美术馆，国立美术馆。那这个雕像我们也听到很多很多的故事，但是最重要的就是它反映的是圣经它原来的故事，就大卫怎么样打败歌利亚。其实在这里面，你知道文艺复兴跟宗教改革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连接，就是他们都是要回到原来去。就文艺复兴是希望回到古罗马、古希腊的原来的艺术当中去，寻找欧洲文化的根源。而马丁路德开始宗教改革一个重要的原则就是回归圣经，就回到圣经里面去寻找原来的意思。我们不再听中世纪教皇怎么讲，中世纪天主教会的传统怎么讲，我们需要回到原来的文字当中去。所以这个时候开始就把圣经翻译成不同的文字了，把圣经翻成英文，翻成德文。马丁路德甚至把圣经翻译成德文，在市井当中他们吵架用的语言，每一个人都能够明白的语言。而这种回归圣经也就是从这个文艺复兴的精神而来的。文艺复兴那个时候，你要知道在中世纪十世纪的左右的时候，整个欧洲的文化已经断层了，他们怎么学习，怎么样重新回到古罗马、古希腊的文化当中去呢？他们甚至要从阿拉伯的语言当中把那些古代的真迹，把原稿去翻译成欧洲的语言去学习。这也就是我们今天能够重新在这里学习，好像文艺复兴是已经有断层了，但重新接上去，回归圣经也是这样。所以当时就把圣经从那个原文，从希腊文、希伯来文不再翻成拉丁文了，他们则翻成了英文。这件雕像实在是让我们重新记起圣经当中当时撒母耳拣选大卫的时候，他大卫的父亲有六个儿子，一个一个站在那个撒母耳的面前，撒母耳说这个不是，那个也不是，但是看到大卫的时候就拣选大卫，说哎，耶和华，因为什么？大卫是个小孩子，他很瘦小，但是呢他却拣选了一个最小的孩子，为什么呢？因为撒母耳说耶和华看人，看人不像人看人，上帝看人是看人的心，人看人是看人的外表。所以今天我们站在这里的时候，我们也一同回归圣经，去学习圣经所启示给我们的。我们学习看人也要看内心，不是看外表。